孙鹏一听有点懵啊，中午见的那女的是其他人冒充的，那真正的张敏呢？让孙鹏没有想到的是，这个张敏吧挺热情，她表示愿意先加个微信，两个人都互相看看照片再说。而这一看呢，孙鹏就心动了。在照片里边是非常漂亮，然后看着吧也非常满意。谁不爱美丽的事物呢？就这样，孙鹏和张敏的联系日渐频繁，最后呢，确定了恋爱关系。大家看到这儿，可能还是会说这孙鹏糊涂啊，这很有可能之前那胖子才是真张敏，后来打电话这才是假的。是孙鹏也怀疑过，但是很快呢，孙鹏就发现自己想多了，这也是孙鹏接下来向警方阐述的第二个理由。这个张敏啊，确实能力过人。孙鹏回忆，那是他跟张敏恋爱不久之后，有个朋友听说他女朋友是重点中学的老师，这就找上门来了。那我的同事就说，有一个朋友啊，给他打电话，说孩子要转学，你问问你对象能不能把这个事儿给帮忙办一下。孙鹏呢也想在同事面前炫耀炫耀，这就跟张敏开口了，没想到张敏一口就答应了，并且呢，重点来了，仅仅几天之后，那同事就告诉孙鹏，事情办成了。托我办这个事的同事说，他的那个朋友跟他说了，说班呢已经调好了，非常感谢，非得呀，请我吃个饭。孙鹏就说了，如果这张敏是假的，还能办成这么大的事儿？不可能吧？接下来孙鹏又向警方说了第三个理由，那就是他跟张敏感情稳定之后呢，张敏就把他拉进了一个微信群。在群里头呢，孙鹏先后认识了张敏的父母、表姐妹以及众多的亲戚，并且与他们都是相聊甚欢。孙鹏就说了，如果是骗子，还会引他去认识那么多亲戚吗？这不合理呀。听完孙鹏的这三个理由嘛，警方也觉得怪怪的，这事儿还真不像一起普通的诈骗案。孙鹏所说的这仨理由确实是太站得住脚了，让人想不通。但是如果张敏不是骗子，那最后他又怎么失踪了呀？警方也开始帮助孙鹏寻找张敏，但是结果却不乐观，任何信息都没有，包括住宿，包括这个上网，包括一些这个别的我们公安机关需要登记的都没有，就和消失了一样。这奇怪的张敏难道还真的能遁天入地不成？突然这孙鹏就想到了，他不仅给张敏打过钱，还送过张敏一辆电动车。当时呢，孙鹏以为借这个理由就可以见到张敏，但是最后呢，张敏是委托其他人来取的。当时孙鹏还挺懊恼，但是现在孙鹏觉得这是不是能够成为一个线索啊？